攻略失败后，我篡改了所有人的记忆，真的让江柔成为了他们的妻子、妈妈，然后重新生活、结婚生子。五年过去，系统的提示音却突然在耳边响起：宿主，原攻略对象疯了，他恢复了记忆，现在马上就要带着儿子找到你了。转身，宋衍父子堵在我工作室门口，一脸阴鸷：为什么你要抛下我们？为什么所有人都说我们的老婆、妈妈是江柔？你……系统提示音响起时，我正在跟宝贝儿子打电话。小陈说今天老师教他们做面包，他偷偷带了一个回来，想要给妈妈吃。电话那头周也故作生气：为什么不给爸爸吃？爸爸也可以吃，但是得妈妈先吃。周晨说话奶声奶气，我忍不住笑出了声，笑容刚刚挂在脸上，突然耳边响起熟悉的系统提示：警告警告，对象失控。系统语气里满是歉意：宿主，对不起，原攻略对象失控了，他恢复了记忆，现在快带着儿子找到你了。确实是我工作失误，如果你有需要，我这边可以免费帮你安排一次死遁，你可以去到其他世界重新生活。死遁。五年前我发现宋妍有一个爱而不得的白月光，连我们的儿子都更想要他当妈妈时，确实想过死遁。可如今我看着手机屏保上温馨的全家福，摇了摇头：不用了，我现在的生活很好，以往可望不可及的爱意成了我的日常，我不想舍弃。二，我是个攻略者。12年前我接到任务，来到这个世界攻略男二宋妍，只要他放弃女主爱上我，我就能回到原世界重获新生。彼时我突逢意外，身体陷入植物人状态，除了执行任务没有任何选择。系统说宋衍是 SS 级主角，很难动心。为了打动他，我考取营养师，三个月不重样的给他做调理餐，在他为了女主摔断腿时安慰他、陪伴他、帮他复健。终于一年后他跟我求婚，说遇见我是他此生的救赎。结婚第二年，我生下了我们的第一个孩子，我给他起名叫宋欢，寓意余生欢喜。第三年宝宝满周岁，宋衍握着我的手说希望我们能子子孙孙到白头。我以为是系统出故障了才不提醒我任务完成，甚至我想就这样在这个世界幸福过完一生也很好。直到一个平常的午夜，宋衍电脑上的微信忘记退出：阿衍，我回国了，千帆过尽，我终于明白了自己想要什么，这次我们能不能好好相处。发消息的是江柔，这个世界原定的女主，也是宋衍爱而不得的白月光。七年前他抛下宋衍出国，宋衍飙车想去挽回却摔断双腿，我陪他整整复健了一年。我以为他们早断了联系，没想到是细水长流。消息发在他们的发小群，那群平时亲亲热热叫我嫂子的兄弟在群里起哄：不容易啊阿衍，你们这对苦命鸳鸯总算是熬到头了。这个群刚结婚时，我曾叫宋衍拉我进去，他却说群里就是他们那对发小。也没谁拉家属进群，还说群里的人我都见过，一帮大老爷们聊得没营养。我点开群成员，确实都是我平时见过的人，除了江柔这个群主，头像是江柔本人，头发挽在一边，露出姣好的侧颜，低头娴静地抄着经。而宋衍的头像恰好就是一篇经书，我曾问他为什么要用经书当头像，太老气了，他说这是在为我和儿子祈福。胃里泛起一阵酸水，我看着这簪缨小楷只觉得恶心。因为江柔的回归，群里欢腾了许久，过了半小时宋衍才犹豫的冒泡：佳佳对我和家里人很好，我不忍心伤害他。那你喜欢他吗？不喜欢吧。我没看到那句不忍心伤害，也没去关注群里后续的反应，只看到他说不喜欢我。宋欢四岁那年我怀了二胎，那时宋衍正在跟自己大哥争权，为了帮他拉到融资，我一周飞八万公里，每天只睡三小时。融资成功，我却过劳流产。医院里宋衍抱着我说我是他这辈子最爱的人，是最爱的人却不是喜欢的人。对宋衍而言，爱是责任，是习惯，却不是心动。因为没有心动，所以至始至终系统都没有提醒我任务完成，事实的真相在此刻得到闭环。我又点开两人的私聊，宋衍很珍惜和江柔的每一次聊天，认识15年所有的聊天记录都没有删。七年前我们结婚，宋衍给他发消息：我要和别人结婚了，你确定不回来吗？江柔回他：我有我不能放弃的理想。六年前宋欢刚刚出生，宋衍拍了孩子的照片发给他：我认输了，你说你不想生孩子，只要你回来，这个就是我们的孩子。江柔，我一定会把他当做我的亲生儿子来对待。后来他们的聊天越来越频繁，结婚七年，每一年宋衍都会带着儿子去澳洲找他，美名其曰度假。他们所有账号互关，在 ins 上他们才像是相亲相爱的一家人。婆婆将象征宋家儿媳的手镯给了他，那群平时打趣我和宋衍的发小在背地里说我是鸠占鹊巢的可怜人。我被气笑了，问系统：那我这算是任务失败了，我能不能死遁去其他世界做新的任务？忙活七年，我不想最后伤心伤情还要回去做植物人。系统有些为难：宿主，你目前的积分无法去到其他位面，不过大约是之前没有对我提醒，他有些抱歉。我前几天看了主管的策划，随着男二结婚，江柔在这个世界的大女主故事已经结束，这个世界将出现新的攻略对象。如果您在这个世界将新对象攻略成功，同样算您任务完成。
只是这次的攻略对象是 SSS 级，攻略难度更大。他有什么白月光前任吗？那没有，他是聘男主，走男频向，心中没女人的，没女人就行。什么白月光朱砂，这我已经受够了，我情愿去攻略一个冷心冷情的莽夫。我让系统给我换了个身份，重新生活。临走前，用最后积分篡改了这个世界所有人的记忆，真的让江柔成为了他们的老婆、儿媳、嫂子。系统吞吞吐吐，你儿子的记忆也改吗？也改。宋衍发完那句话没多久，宋欢就给他发消息，听说柔柔阿姨回国了，爸爸，可不可以让柔柔阿姨当我妈妈？她好漂亮，还什么都懂，不像妈妈只有本科文凭，隔壁二胖妈妈都是硕士。父子俩一个出差，一个参加夏令营，隔着千里却在思念同一个女人。委屈涌入黑夜，被大火席卷成荒诞。我抽出钱包里的全家福，点燃，带着打火机往后一扔，将这个家和他们的护照烧了个干干净净。三，之后我接了系统任务，开始攻略这个世界新的聘男主周野。周野确实很难攻略，但好在他有心，系统每一分心动值的上升都能在他身上得到具象化的展现。第一次他在深山老林里被人追杀，我将他救下，他说除了钱我不会用其他方式报答你，结果山里没信号。隔天他因手机无法转账，心动值被迫上涨 10%， 将我院中的柴劈了个干净。后来我为他挡枪，心动值上涨 30%， 他明知道我是故意的，却还是用尽所有资源将罪魁祸首掀了个底朝天。心动值 80% 时，他跟我求婚，他说唐家，我知道你可能别有所图，但我不在乎，嫁我，我让你所图皆实现。结婚生子，和真正爱你的人在一起，这一切都显得轻而易举。情到浓时，我问周野为什么会喜欢我，他摸着我的发丝，目光缱绻，因为忍不住。那是我第一次知道喜欢是忍不住，而不是不忍心。电话那头，周野还在问我晚上回不回去吃饭，这些年我开了自己的工作室，工作越来越忙，胃口也越来越差，只有周野亲手做的我才能胃口大开，要回来吃，不过我想吃小龙虾。好，我给你做，周野语气宠溺。我俩用腻歪离会才挂断电话。转身宋衍带着宋欢站在我工作室的门口，目光阴沉。四，五年过去，宋欢长高了，那副神情也和宋衍越来越像。11岁的少年居高临下的站在我工作室的门口，问我妈妈，你刚刚是在跟谁打电话？一旁的宋衍不出声也不阻止，显然这也是他好奇的。我锁了屏，将手机揣进包包里，这是我的隐私。还有这位同学，你认错人了，我不是你妈妈。宋欢似乎是没想到我会不认他，震惊的上前抱住我的胳膊，我没认错人，你就是我妈妈。妈妈我好想你，你为什么不认我？说着男孩眼里涌起泪花，赖在我身上开始撒娇。5分钟过去，我无动于衷，甚至因为他的纠缠眉眼间染上一股不耐。宋欢终于受不住，一把夺过我的包包，拼命翻找起我是他妈妈的证据。打开钱包，里面已经不是他的照片，解锁手机，锁屏密码也不再是他的生日。早在我决定重新生活的那一刻，我就抹除了所有关于他和宋衍的痕迹，就连染色体我都让系统给他换成了江柔的。他找不到任何证据能证明我是他妈妈，周围所有的亲戚朋友，甚至是整个世界的人，都只会记得宋家的儿媳妇是江柔，而我只是一个没有任何交集的陌生人。宋欢崩溃大哭。我收起包包，看向一旁的宋衍，这位先生，你是孩子的家长吧，孩子生下来还是要好好教，随意翻陌生人的私人物品不是一个有家教的行为，我待会还有事，麻烦你把你儿子带回去。话没说完，宋衍发疯似的将我嘴捂住，眼眶通红的质问我，为什么，为什么你要抛下我们，为什么所有人都说我们的老婆妈妈是江柔。五，男女体力是先天的差距，我挣扎了半晌都没能挣脱宋衍的桎梏，刚想一口咬下去，包里电话响起，传来周野父子卖弄的歌声。爸爸，太阳出来月亮回家了吗？对啦，星星出来太阳去哪里了？在天上。太阳星星月亮就是吉祥的一家，这是今年幼儿园文艺汇演我们一家唱的吉祥三宝。起初我不愿意把它设成铃声，周晨那小子躺在来福身上威胁我，要是我不设，他就带着来福离家出走。他我倒不担心，听男主的儿子出门堆沙子都有雇佣兵暗中保护，但来福真的太老了，我担心他老胳膊老腿的在外面吃苦。听见铃声，蹲在地上的宋欢止住了哭声，宋衍也是神情莫名一喜，这个是吉祥三宝。佳佳，你也在想念我们，也在想念这个家，对不对？不然你不会用这首歌当手机铃声。白眼翻上天际，我甩甩头，将他的手甩开，不好意思，我爱人和儿子五音不全，让你们见笑了。说着我掏出手机接通了周晨的电话，宝贝怎么了，是不是想妈妈了？语气加的连我自己都觉得做作。电话那头5岁大的孩子明显一愣，以为自己犯了什么天大的错，被我抓住哆哆嗦嗦的问，妈妈你知道了？我不是故意用蚂蚱吓小美的，是爸爸说蚂蚱炸好吃我才送给他的。什么？你拿蚂蚱吓女同学？果然没有哪个妈能温柔超过5秒。我是说今天他班主任怎么给我发消息又撤回，感情是觉得我这儿子没救了。我语气暴躁，
让你爸接电话，哪有当爹的教儿子给你同学送蚂蚱的？周也没来得及接，宋衍一把夺过我的手机摔在地上，什么宝贝爱人，唐家，你的爱人儿子在这。六，空气停滞了半分钟，我脸上的暴躁褪去，冷漠重新爬上脸庞。曾经我也摔过宋衍的手机，在我发现他给我的备注是唐家女士的时候，那时父子两人刚从澳洲回来，宋欢感染境外病毒发起了高烧，体温飙升到40度，嘴里模糊不清的喊着柔柔柔柔，我以为是柔柔，边给他揉肚子边给宋衍打电话。电话铃声响起，宋衍在花园里没带手机，我走近想拿给他，却清楚地看到来电显示唐家女士。我是唐家女士，可我在这部手机上怎么会是唐家女士呢？明明三个月前还是老婆。直觉告诉我改变的原因在手机里，我拿起手机输入自己的生日，解锁失败，结婚纪念日，解锁失败，儿子生日，婆婆生日，宋衍生日，统统解锁失败。宋衍恰好回到房内，看到我在翻他手机，眉目一拧，你在干什么？儿子感染了境外病毒，家庭医生说得赶紧送医院，你先把手机给我。为什么我的备注变了？你先把手机给我。推搡间我一把将手机摔在地上，为什么你每年都要带儿子去澳洲？为什么婆婆可以去，公公可以去，连你那群发小都可以去，就我不能去？为什么我的备注变成了唐家女士？那时的我以为系统故障，早已将一生都压在了这个家庭里。结婚六年，每一年宋衍都要带着儿子去澳洲度假，却没有一次愿意带我。广袤的南半球仿佛成了我的禁地，我可以去英国谈判，去法国看展，去非洲援建，却独独不能去澳洲，而这一切连个理由都没有。不安彷徨让我力竭，我蹲在地上放声大哭。宋衍走到我身边，居高临下地望着我，唐家，别发疯，这样很丑。有多丑呢？思绪回笼，我看着此时气急败坏发丝凌乱的宋衍，确实好丑。因为常年记忆错乱，宋衍精神大不如前，眼下乌青，身形也消瘦了一个 size， 可能是为了跟我相认，身上穿的还是我五年前给他定制的西装，宽阔的肩身如今空空荡荡，衬得他像鸡仔。听见我说丑，宋衍瞳孔一缩，难以置信地看向我，佳佳，你在说什么？我没回答，只是招来保安，趁着保安将人制住时闪身走人。感谢他教会我，并不是所有问题都能得到解答。身后宋衍父子还在叫嚣，佳佳，你是不是也失忆了？我们真的是一家人，我们真的是你的老公儿子。保安队长王哥是周野手里退下来的雇佣兵，一巴掌扇在他脸上，脑子有病。回到家，周野裸着上身，正围着围裙在厨房里做小龙虾，听见我回来了，探出头十分谄媚地冲我打招呼，老婆回来了，今天小龙虾做了三种口味，蒜蓉、蛋黄、香辣，应有尽有。小陈屁颠屁颠的来帮我提包，他们都以为电话突然断掉是因为我生气了。烹香扑鼻的龙虾味窜入鼻腔，我走进厨房，下回你别叫儿子有的没的了，你当年吃蚂蚱那是条件艰苦，现在污染严重，别哪天再吃坏了肚子。周爷点点头，知道了老婆大人。气夜里，周爷把我压在床上咬耳朵，听说今天有人纠缠你？我身体一紧，没有。说完便想给自己一嘴巴子，王哥是他的人，宋衍父子踏进园区他怕是立马就知道消息。周爷玩味地挑起我的发丝，没有，就是两个不相干的人，我怕你担心才没多说。我败下阵来，钻进他怀里弥补式的撒娇。领取任务时，系统就告诉我，面对周野，撒谎和隐瞒是大忌，从黑夜里杀出来的人最忌讳的就是背叛。但和宋衍在一起的那七年，我留下了太深的后遗症，再也不敢将身心全部交付于一个男人。周野手掌从我的脖梗向腰侧，不相干的人，宝贝，你确定？我怎么听说小的那个叫你妈妈，大的那个叫你老婆？大掌捏紧腰身，男人一口咬在我的锁骨，印上独属于他的痕迹。那两个人是谁？我们之前有没有交集？这些怕是在小陈第二次给我打电话时便被查了个清清楚楚。周也没有查到什么，但我却下意识撒了谎，这样的谎言比事实更让他气恼。泥泞压在身下涌动，情绪在黑夜中撞击喷发。他像宋衍那样捂住我的嘴，指节微张，让人只勉强发出生理性的呜咽。清晨的第一缕阳光打进卧室时，周也俯下身含住我的耳垂，小佳，别让我知道你骗我，不然我不知道我会做出什么。周也很爱我，系统明明白白地告诉过我，他对我的心动值有 99%， 但五年过去，那 1% 怎么都没有松动的迹象，我甚至不知道症结在哪里。他可以将后背完全交给我，容忍我所有的做作，甚至可以为了我去死，却偏偏无法做到完完全全将心交给我。攻略进度不到 100%， 我就无法离开。第二天我再次醒来时，周爷已经出门办事，餐桌上放着我喜欢的草莓牛奶和一张不服气的道歉纸条。昨晚我咬你确实不对，但你不该下意识隐瞒我，咱俩扯平了，我不想跟你吵架，晚上回来给你带小蛋糕。老婆，别生我气。文末还配了一个求饶的小矮人，一看就是周晨逼他写的。我都能想象得到父子俩一大早联合写检讨抓耳挠腮的小表情，昨日的不快一扫而光。
我收起纸条，准备给周爷打电话安慰一下他惶恐的心灵，手机却在此时突然响起，电话里传来一道陌生又熟悉的女声。请问是唐家女士吗？方不方便聊聊？爸，陌生是因为我从来没有跟她正面沟通过，熟悉则是因为那一晚的聊天记录里，我听了太多她的语音。家天下的 VIP 包厢里，江柔一身香奈儿套装，神情和善，见我来了，急忙让助理上前帮我拿包。唐家女士，对吧？听说我的丈夫儿子昨天去找你了。真的不好意思，这些年我忙于工作疏忽了他们，导致他们记忆有些错乱，总觉得自己的老婆妈妈是一个叫唐家的人。说着他眼神探究的给我倒了杯茶水。其实不怕你笑话，这些年他们认错了太多人，这样的事每年我都要处理好几回，归根结底是我们不对，我替我老公儿子跟你道歉。茶杯相撞，清香淡雅的雨前龙井一饮而尽。我知道他今天为什么想见我，早在系统告诉我宋衍父子恢复记忆时，我便猜到作为这个世界的原女主，江柔的记忆必然也有所松动。午夜梦回时，他可能也常常梦到自己的过去，梦里的他心怀梦想却一事无成，错把珍珠当榆木，如今的身份地位财富全是另一个女人的，他只是别人婚姻关系中的第三者。亲子鉴定做了无数回，但老公儿子还是一口咬定他们的老婆妈妈另有其人。时间久了，连他自己也开始有些恍惚，宋家原来的女主人好像真的叫唐家。茶水我抿了一口便放下，道歉就不必了，昨天我也发脾气把你老公孩子扔出了园区，如果没有其他事的话我就先走了，我老公他们还在等我。你有老公？听到我结婚了，江柔恍惚收拢，面上控制不住一喜。什么时候结婚的？有孩子吗？说罢又故作坦然的用戴着钻戒的手撩了撩头发。我就是跟唐小姐一见如故，所以关心了些。看着她慌乱的样子，我突然觉得一阵悲哀，曾经的我好像也像她这样，因为丈夫的不亲近，儿子想要另一个女人当妈妈，而陷入深深的内耗和不安。父子俩总有一段时间莫名离开，在不为自己所知的地方，他们好像有另一个家。世间之事是一个轮回，12年前的那片禁地穿过时间隧道框在了如今的宋太太身上。江柔看着我眼神希冀，五年前结的，孩子已经五岁了。听见我这么说，她长舒一口气。之后的饭局进行得异常和谐，江柔曾经对不起我，但我也用别的方式让她余生都承担因果。她说宋欢很孝顺，知道她每个月会肚子痛就专门帮她备了暖宝宝。我说周晨也是，为此还专门去跟他爸学了煮红糖水，每个月两碗红糖水，这我哪喝得完？喝不完，喝不完。江柔表情讪讪。就在我们要说到彼此都很幸福，以后两家互不打扰时，包间门被推开，宋衍牵着宋欢一脸怒容。谁叫你来打扰他的？九一分钟前，宋欢还是江柔口中的绝世孝子，一分钟后，少年对着女人就是拳打脚踢。你又想拆散我们一家？当初就是因为你妈妈才不要我们的，你就是个小三。都怪你，都怪你。江柔血色进退，体面维持不住，一把将宋欢撂开。够了，公公婆婆甚至家里的保姆都告诉你们，我就是你们的老婆妈妈，可你们就是不信。亲子鉴定每个月做一遍，一年里有半年的时间你们都在外面找唐家，你们到底是不信我们是一家人，还是不信唐家跟你们毫无关系？泪水从眼眶中不断涌出，曾经我经历过的崩溃，如今时隔五年又再次在他身上上演。我抽出纸巾想要给他擦擦眼泪，宋衍一把拦住，别去，他现在情绪不稳定，小心他伤害到你。因为怕他伤害我，所以不让我接近，当初是不是也是因为这样才不让我踏进澳洲？真是讽刺。我将纸巾递给江柔，转身一巴掌甩在宋衍脸上，你这个刽子手真恶心，如果当初我没有离开，而是留下来跟他们对峙，他是不是也会像对江柔这样对我？喜欢就极尽保护，不喜欢就像一块抹布扔在一旁，连看一眼都嫌脏。一想到我曾经想过跟这样的人共度余生，我就觉得余生都灰暗。拿起包包逃离现场，我再也不想和这样的人有任何瓜葛。宋衍父子见我跑了，连忙上来追我，一直追到别墅门口才气喘吁吁停下。佳佳，说出来你可能不信，这个世界所有人的记忆都被篡改了，包括你自己。五年前我们真的是一家人，你真的是我的妻子，小欢的妈妈。宋欢适时上前抱住我的胳膊，妈妈你别不要小欢，小欢以后会很乖的，我想告诉他们我没有失忆，人们的记忆就是我篡改的。一声狗叫传来，周晨奶诺的声音在旁边响起，妈妈你背着爸爸在外面还有别的在十。别墅门口的绿化道上，周爷手提蛋糕牵着周晨和来福站在一旁，神色莫名。早在第一次见面时，我就告诉宋衍我已经结婚了，我现在有自己的爱人和孩子，可他们不信。如今一家人活生生的站在面前，宋衍看着我语气艰难，他们是？我走上前，左手挽住周爷，右手牵起小陈，介绍一下，这是我的老公和孩子，还有我家的狗。听见有人介绍他，来福汪汪两声，吓得宋欢立马往后缩。其实曾经宋欢是最喜欢来福的，半岁的孩子哄不住，只有家中的小狗叼来铃铛才能止住他的哭闹。宋欢三岁时被小区大孩子欺负，来福顶着那户人家的殴打，一瘸一拐地保护住自己的小主人。四岁时，宋欢却突然告诉我他对狗毛过敏。
怎么会有人跟狗狗相处了四年才过敏？我执意要带他去医院检查，宋衍制止了我。孩子重要，狗重要，一句话决定了来福的去留。后来看到聊天记录，我才知道对狗毛过敏的不是宋欢，而是江柔。他们将来福送走，只是因为那一年江柔在他们身上发现了狗毛。狗狗只奸不记仇，看见家里来客人了，来福还是本能的摇起尾巴打招呼。我摸摸来福的头，傻狗。宋衍嘴唇嗫嚅，这是来福。嗯，我把它接回来了。来福是我们结婚那天一起收养的小狗。那时的宋衍开玩笑说，这是我们的大儿子。可白月光面前，大儿子也只是狗。到这里，宋衍还有什么不明白？我接回了以前的狗狗，我记得以前的事，我不是不知道我们曾经是一家人，我只是不要他们了。狗狗离开不喜欢他的人，遇到了新的家庭，有了新的家人。宋衍自嘲一声，认命般带着宋欢站到绿化道的另一旁，强扯出一抹礼貌的笑。我们好像真的认错人了。宋欢瞪大眼睛想要反驳，被宋衍强行带走。十一，一个月后，宋衍给我寄来一封信，信里他告诉我，你将名下所有股权全部转让给我，这是我应得的。江柔分不清回忆和现实，住进了疗养院。宋欢跟宋家断绝关系，去了英国。文末他祝我余生幸福，说迟来的成全当作补偿，就像我当年成全他们。愿我以后生活美满，良人永在。拿着这封信，我牵着来福在天台呆坐了很久。远处万家灯火，明月高悬，独属于这个世界的喧嚣响彻耳畔。我来到这里已经12年了，丈夫换了两个，孩子生了两个，我的父母是不是也老了12岁？微风吹乱碎发，一双大手将其挽至耳后。周也拿着一块小蛋糕坐到我身旁。你不开心？白天的事我没生气，好吧，是有一点，但只要你解释我就信。他总是这样，明明在外已经是一呼百应的顶级黑手帮老大，但在爱情的这场博弈里还是愿意为我扮演一个输家。哦，不对，应该说正是因为我们物质地位的不平等，他才要扮演一个输家。因为他怕我不安，怕我彷徨。男女的不平等在现今的家庭关系中屡见不鲜，但他蹲下身来收起锋芒，为我调平的这杆摇摆不定的秤。我抱着他瓮声瓮气，我以前结过婚。嗯，猜到了，还和别人有个小孩。知道。周也会抱住我。如果你之前的隐瞒是这个，那我可以原谅。你想念那个孩子也可以接过来跟我们一起住。每个人都有过去，我只要你的现在和未来。但小佳，你的未来真的有我吗？我愣住抬头望他，黝黑的瞳孔里是满是星空和深情。我知道你不是这个世界的人，我知道攻略进度 100% 你就会离开。烟花炸开在脑海，跟你求婚是因为我忍不住，我有我的事业，你有你的人生，我想就算你后面离开了也没有遗憾，只要你开心，只要你想，只要我有。可是小佳，男人手掌摩挲着我的脸庞，我舍不得了。好像是一个早间的清晨，我看见你和小陈安静的睡脸，突然就不想放你离开。我过去的人生都是打怪升级，直到遇见你，有了一个家。系统提示音突然在此时响起，攻略成功，攻略进度 100%， 宿主是否脱离世界？周也一声苦笑，回去吧，小佳。五年，够了。一星期后，21世纪繁华的商场里，我正带着两个老人买衣服。因为任务完成，系统给了我很多物质奖励，我给爸妈订了最好的疗养院，也买了最保险的养老储蓄金。那个一惊一乍的系统又发出警报，危险，危险，位面破防。宿主不好啦，你那个大鼻涕老公和小鼻涕儿子撕破位面结界找上来了。你们这个系统老是破防，真的没问题吗？转身，周也提着小龙虾，周晨提着小蛋糕，来福叼着我的包包，一脸阴沉。让你走你还真走，我们不来找你，你是不是真就不回来了？我凑上去谄媚的抱住两人一狗。怎么会呢？我还有惊诧系统的一个失误补偿，可以去到任何一个位面世界。原本就打算安置好爸妈再去找他们的。周晨气鼓鼓，我戳着他，指了指爸妈，叫外公外婆，外公外婆。哎，第一次见岳父母的周也不知所措，来福大眼汪汪疯狂摇尾巴。在这个世界，我有了一个完整的家。全文完。